你为什么要我等你啊？你很面熟，咖喱情人面包的黄小姐。你们现在是我老婆。老婆？当然。哦，你好。老婆，去你旁边等我一下。你什么时候？都偷偷来的。我有事情要跟你讲。干嘛？你没用，你孬种，遇到事情就只会这样子。你以为你很帅啊？丑的要死。哪个女人跟到你也衰，脾气差又烂，又不负责。你刚刚是在骂我吗？对。我看到你现在这样子，我很难过，你知道吗？哥很快是在乎你的。你以为你这样很潇洒？你有没有想过在乎别人的感受？我觉得你很自私啊！你知道你妈未婚妻看你现在这样，他们会开心吗？他们替你难过。你在一个不完整的家庭长大，我知道你很渴望有一个家，但是你现在。是一个人，你没有想过一个人再累再辛苦，回到家有一个人在等你，你就算再辛苦再累，那都是值得的。你有没有想过在家里等你的是未婚妻？你有没有想过他为了你改变自己？你有为了他改变你吗？你没有。魏芬芬他这一路走来辛苦，我都知道。那你呢？我现在看到你，我很难过，你知道吗？我总是希望你可以再勇敢一点，勇敢地面对自己，勇敢地面对你跟未婚妻。你们这么相爱，你为什么不要给自己一次机会呢？勇敢一次啊！你的面子有这么重要吗？我如果没有看到你幸福，我会难过，你知道吗？我不想再看到你像失去婷婷一样那样难过。你不是说你要珍惜你在乎的人吗？你现在有吗？你没有，你还在那边逃避。每次都会让我们伤心跟难过，你还为什么啦？我的哥，明明就是相爱的人，你们还要这样子？我知道你爱他，所以我愿意在他旁边帮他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我在你身边，我帮你这么多，都是为了什么？都是想要看到你幸福。你为什么每次都要这样子？你闭嘴好不好？哦，你哭屁啊！你每次都这样子，你不要哭啦！
我这个朋友，他除了比较好色以外，很爱打嘴炮，很爱开环窗以外，其他心地不善。好好照顾他。谢谢，小明，谢谢，别幸福，别幸福，谢谢。午夜间醒来，迷惘如海，繁星忘了灿烂。我们是小孩，都曾是小孩，诞生在这小船。人们口中放逐像一叶小船，耳语一出甲板，风雨摇晃旗杆。人们揭开山峦，剪下了云彩，烧成了万只桨，风之风帆，寻找那颗未知的爱。我们会踏上怎样的未来？无数谜语亮着，带走了无数感，像一道海，让日落变成了海面。我要去找你。听说你就是那个号称餐车版咖喱一号店，还抄袭我家免金的霍天。对，我是。但你别说我没有警告你，料理的世界并不是你想象中的这么简单。董事长，七天，请你也给我七天的时间，给我一次机会，让我把你追回来。我发现我错了，我不应该丢下你一个人，我好自私。上一代的事情跟我们没有关系，对不起，是我的自尊心作祟。这些日子以来，我终于找到我人生的方向，可是还是觉得少了一块，因为没有你。原来我才发现，早在我第一天认识你的时候，你就已经完整了我。你完整了我的人生。对不起，给我一次机会。追回来，让我把你追回来。怎么废话那么多？
告诉你，不用请愿，我现在就可以答应你。